听到声音的打个3。这么多买了没付款的，哎，浪费时间，漂亮吗？只有2串啊，串是很多时候没有了。今天中午我们股票已经聊得很 OK 了。真爱粉的朋友们，好像我设置真爱粉才能看的是吧？真爱粉的朋友们，抓紧时间看，随时我会删掉，好吧？还没有看的扣一个6，我看多少人没看过。就中午我聊的那个内容，中午聊的内容等于是我要买什么票，在未来的，当然我也肯定会有可能会随着技术的变化而变化，因为财报就是已经这样了。没有看的扣一个8啊，不，我说的是没有看的扣1，看过的扣6还是看过的扣8，没看过扣9。你们我脑子不好，现在忘了扣6是看过没看过了。看过扣8，没看过扣9。看过扣8，没看过扣9。啊，都没看。都没看，那行吧，那我再留一留，好吧？那我就先，还好我问了你们一遍，不然我就直接顺手删掉了。那你们这个，那我留到晚上10点钟吧，好吧？留到10点钟吧，因为自己未来想要买什么票，让人家知道，这也不是一个什么好事情，对吧？因为这个就像打牌一样的，你打明牌总是要输的嘛，好吧？好，那么接着中午的内容讲啊，今天下午基本上走的，差不多也就是这个样子吧，因为马上要5一长假了。那么现在呢，在布林线的中上轨收十字星是一个比较合理的结果啊，比较合理的结果。我们手里的一些票，因为都业绩不错的，所以问题不大，就做差价好了。我们最简单的一个例子，这个小金子我是涨停卖光的。下午最后我当中的原话是，不到5个点我是不会考虑把它买回来的。然后今天它不止5个点，因为它5个点的时候是直接杀下去的，不到5个点我是不会把它买回来的。中午有听的打一个3，对吧？因为它今天会出业绩预告，还是能搏一下的。那么5个点在这个位置，5个点在这个位置啊，它直接击穿5个点了，往下来到了2个点，然后这里又有一个低点1个点2个点，我基本上在这个2个点附近把它买回来了。然后盘中它拉到过7个点，我以为它要反包了，结果就是5个点，就是我说的4.945个点。至少买回来那一部分没亏，好吧？没什么大赚两个点嘛。这就是预期，好吗？为什么我们要学打板？学打板的目的就是去收割打板的人，兄弟们。就你首先你要懂什么是打板，你才能去收割他们吧。你自己都不知道什么是打板，你怎么收割打板的人呢？就像今天的这个金安国际，那妥妥的就像我们这种人在收割打板的人。他打板我们卖给他，对吧？下来了我们买，别人割肉的东西我们买，对吧？今天晚上出个业绩好，明天高开我们再卖，差我们也卖，反正利润已经在口袋里。听懂打6。业绩好不好我们说了不算，数字来验证。昨天的江波龙文章里，咱们这不是吹牛逼，咱们是有几个人敢加黑加粗，不如小德，他妈这4个字6个字，但是不如小德，转折加强，明晃晃的告诉你，那也就是告诉你，德明利今天肯定在我的脑子里要比江波龙涨得好。德明利收盘 1.6， 江波龙你就必须给我趴在地上给我负的，听懂扣3，这叫预判。就是至于为什么你中午去听这个财报的原因，我就不展开来讲了，好吧？你要懂得会看财报。我今天也开始教这个教练财报了，
开始教他财报，应该到可以学习财报的地步了。我先把几个简单的这个教会他，然后再慢慢的切入到资产负债表、利润表和现金流量表，一条一条教。再傻的傻子也能学会。我在教助理的时候，我在教这个教练的时候，助理，你看他抹字幕狗。我希望我在教教练的时候，你旁边也要认真听、认真学。10年了，12年了，你都没有努力想要学，这一次我希望你能够想要学，好不好？好的。你们说他会努力学吗？还是就是应付我不学啊？我觉得他不学，12年了都没学，基本上还是不学的。认同的扣3。对吧？就是这个东西没有办法，兄弟们，这个性格决定命运啊，人的这个性格就是这样子。希望能改变吧，希望能改变。然后我再讲一个搞笑的事情，没有责任心体现在哪里？方方面面。我跟他说，昨天我跟他说，你通知前助理，因为他认识前助理嘛，我说不太方便嘛，你通知前助理，我说你跟他说，今天那个气体那个票低开，如果低开就卖光，如果是平开或者高开红的就不卖，继续拿着。这是我的原话，你们昨天有听到的打6，有听到的打6。今天我不知道他跟前助理怎么沟通的，人家开出来就卖掉了，开出来就卖掉了，最后是涨10几个点。哎，怎么卡住了？哎，这个票卡住了，你看后面这一半没有显示，断网了还是什么情况？我关了，重新开一下这个，怎么会这样？反正不管怎么样，这个前助理就开盘直接卖掉了。后来我就问了，为什么卖掉？难道没有传达准确吗？难道没有传达准确吗？后来就知道，他就跟他说低开卖光。然后呢，前助理呢也不太懂，就以为让他卖光。我觉得这种其实就是因为对于不动股票的人，他会满仓，你跟他说什么他就买进去的人，你要跟他说清楚的，对吧？或者打个语音或者怎么样的，就是开盘如果是负的就卖光，就是红的就留一留，或者怎么样。后来我说你把你跟他的聊天记录给我看，然后助理把聊天记录全部删掉了。兄弟们懂意思吗？我说你把聊天记录给我看，他把的全部删掉了。他说没有了，他说为了保证安全，没有了，撤回了他说。我就跟他说这个东西钱不是你的，人家就是等于现在应该那个前助理应该100多万了吧，就应该100多万又少了10几万，如果明后天还涨了少几十万，我说这个东西就真的，这个当然这个钱也不到我口袋里，也关我屁事，但咱们要有责任心，就是要急他人所急，想他人所想。然后我说你马上去，我就发火了，我就跟他说你马上去跟他说，低开是指负的，高开是指正的，以后别犯这个错了。他就跟人家讲了，然后前助理就跟他说，我现在全部买回来还来得及吗？就在16个点的时候又全部买回来了，我一口血要吐出来了已经，反正就是沟通出了严重的问题。然后
哎，就是对不懂股票的人，你要跟他说的明确一些，有的时候就没办法。那现在就这个情况，就只能明天开盘全部跑路了。哎，家里的情况你八十八晓得，今天吃韩餐，明天顾泡饭，难办，扣扣三家瓜。然后钱助理就说了，那么下一只是什么？下一只来，下一只上年头了，下一只啊，下一只上年头了，10万块炒到100万，马只用了没几个月的时间，现在要下一只了，下一只。你们想要下一只吗？想要的扣3。哎，想要的价格给我好好的出，拍了以后付款，拉拉的上价格，好吧？我会选出最支持我的前3个加入理财客户，每个礼拜5助理会以工作室的名义会给你来个叮铃铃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！哟，老狼啊，我什么都没按啊，我就说来个叮铃铃，他就叮铃铃啊。老狼啊，这就是貔貅显灵，我绝对没有碰过啊，这东西坏掉了，很久没用了。叮铃铃就来叮铃铃，有的时候冥冥之中自有天意。哎，777兄弟们，我们给我看着他，我跟他说了，他最近每天请财神，每天5个点7个点差价，他哪一天财神不请好，我就请他吃一个负5，说到做到，直接让他账户亏5个点，给力吧？就是这么轻松。哟，七夕在，哎呀，他在也是负5。七夕，我就问你，是不是自从跟你说了那个票之后，每天5个点差价？我说你不要慌，赚钱跟着我赚钱，就如探囊取物一般。管它行情好差跌涨，有的时候人运气很重要的，你只要相信命运，命运就会眷顾你。当然你也要努力。你们看我卖出光，我光一卖，光大跌了。我前天把我的光全部卖，就留一个。我应该昨天把这一个也卖光，就留的那一个，眼眼叫绑眼眼叫，今天他妈跌8个点。我在负6还去做了它的差价，还倒差价又赔2个点。妈的，我一定要把它最后给卖掉。兄弟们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就是已经不想要的东西就不要要了。光已经让我赚得很舒服了。我很变态，我哪里变态了？谁支持我，我帮助谁，就这么简单。为什么我会跟77讲？人家飞机从广州飞过来看我，虽然2手空空，什么东西都没带，我还以为他会送我一个金条呢，但是也不影响我跟他说个票嘛，对吧？人来了就好。其实我在想，皮痒跟血雨学的抠了不得了，但是人来了就好了，就可以了嘛，见个面就很开心。轻声讲的话是小恶魔啊，你们不要介意啊，主要还是讲出来的，上得了台面的话特别的重要，轻轻讲的就没有用的，都是上不了台面的下作胚。哎呀，今天还是很快乐啊。总体上来说，手里的票主要是我预判都对了，对吧？那个小江高位直接卖光，负2买回来，然后那个东西涨停卖光，负1负2买回来，搏一下今天晚上。我还买了另外一个搏晚上的，
晚上出的好不好，决定明天直接卖不卖。唯一遗憾的有2个票，一个是铜箔，中午讲过了，还有一个就是我之前讲过的这个利通。利通真的是遗憾中的遗憾。利通上海仙霞路有一个面馆叫做利通面屋，我跟登明以前都去吃过，以前很喜欢吃那个面。77我不知道带他有没有去吃过啊？带77去吃过吗？没有。那个利通面屋你去过吗？我去过。那个利通面屋我以前一直去，后来不去了。当时第一次买这个股票就是因为它叫利通，就名字一模一样的，有知道这个面馆的打一个6。就后来我一直买，这个地方反包，教练没跟我说，没买回来，不然真的就是又吃一个翻倍，60块到119，而且以我的毛毛虫的战法，这个票我必留呢。因为你看它今天一字板是因为昨天的利润，你看昨天的业绩好到爆炸，3亿 2.93 亿嘛，扣非净利润 2.7， 什么意思？昨天一季报就是昨天晚上一季报告诉我们，他一个季度赚了去年他们1年还要多，去年1年只赚了 2.3 亿，那前1年只赚500万，那本来已经增长了，更增长。市值多少？市值300亿，就跟他一样做这个算力生意的，利润比他高的市值都比他高。就像我说的那个小江一样的，小江业绩很好，没有毛病，但是问题就出在他的对标的小德都是做模组，小江的市值是1600亿，小德是1100亿，当中差了500亿，对吗？如果4月30号小德的一季报还没出，是后天出，就明天晚上出，如果他的利润能做到33亿，和小江就差6亿的话，差 20%， 他们市值应该也差 20%， 那么就得出一个结论，要么小江1600亿不变，小德涨到1400亿、1300亿，还要补涨 10%到20%， 要么小德不变1100亿，小江给我跌下来，跌到1400亿，这才是对应他们的利润。这个方法我教过你们无数遍了，所以小德今天红，小江今天绿，听懂打3，要么一个涨上去，要么一个跌下来，就这么简单。你有参照物了就好操作了。兆易创新是另一个故事，因为它不是模组，它是做上游晶圆和颗粒的。如果它主要的产能所以4月30号我关注的小兆是关注什么？是我要看它的这份财报里面除了利润以外，它到底是晶圆多还是颗粒多，它能不能够切换？因为颗粒的利润大，晶圆的利润小。整整过去1年，晶圆只涨了2倍，颗粒涨了8倍。听懂扣6，这是产业结构所带给我的一个思考，就不是去比它的这个市值跟业绩了，就比别的。那么蓝企的业绩已经出来了，很明显蓝企的业绩是不太好，但是因为它蓝企除了做存储芯片，它其他芯片也做，所以它又有叠加了别的。我们所有的毛毛虫，所有的差价都必须基于这家公司是一家好公司，它的1季度、2季度、3季度、4季度一定是正向发展的。那些业绩是负的，是可以跟着游资一起去炒作，但是你要明白，刀口舔血的买卖，你拿着这把刀出去，明天不是割它就是割你自己，一定要手速快，你别指望可以长拿。但是投资票不一样，投资票即便你做错了，即便现在跌了，你不怕的，它总会创新高的。这就是为什么我手里的那些票都在不断的创新高的原因。你无论是硬流，无论是小德、小江，还有巴拉很多，我都不用讲名字了， M9 的那些都是历史新高，小浩南都是历史新高，没办法。突然说那个小诺没有，小诺他是困境反转，他以前一直是亏损的，刚刚扭亏为盈，他当然不可能是历史新高，这还要后续观察，看他能不能切入到 PCB 的铜箔，看他财务报表的那个保留事项段能不能去掉，还是他妈的真的是作假了。长一个心眼，把所有的公司都当作坏人，把所有的董事长都当作骗子，以这样的心境去看财务报表，去抓问题，
去证伪，科学精神是证伪，是证有不证无，是要举出一个反例来，而不是好的不断的说好，要在好的里面挑刺儿，这是科学精神。做股票一定要具备科学精神，听懂打6，这是我们能够一直长治久安，慢慢滚雪球滚大的根本核心，好吧？你千万不能别人说什么就信什么，那个别人也包括我，对吧？就一定是自己得出的那个买入的决定或者卖出的决定。所有我们学到的对子数，学到的放量，学到的波浪，什么3浪、4浪、5浪的，都包括指标，都包括打板，都是最终为了财报好公司来服务的。因为你再好的公司，它也会有波动的，它不可能一蹴而就一帆风顺，它也会遇到。你看中继续创就知道了，一个季度赚57亿的公司，它也不是一下子赚57亿的，它也是慢慢来，当中也有跌很多的时候，回撤的或者不涨，你能不能守得住寂寞，这个很难，这个我也做不到，说实话，不然我也不坐在这里跟你们扯淡了，对吧？早就被抓起来去为国操盘了，是吧？但是我们要知道最终悟到的那个方向在那里，所以还是那句话，学习打板的目的是为了赚打板人的钱，但是前提是你要成为他，你要会打板。我过了这个阶段了，听懂打3。你不会打板，你是不可能赚到他的钱的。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出手，他什么时候卖，你现在知道了，反其道而行之，干他。有的时候再变成他，有的时候干他，把他们的钱通通掏出来。唯一能够穿越周期、穿越牛熊的就是好业绩，这个真没辙，对吧？你只要公司一直在正向的成长，赚钱越来越多，你去做空它就是死路一条，你只能做差价，做毛毛虫。你说德明利你去做空它，你早就不知道死到哪里去了。人家90块干到500多少了，看到90块干到496，你当中任何去做空它都是死，也不是90了，它最早是11块钱，上市的时候11块7毛4，最高540，翻了50倍。你去做空就是死路一条，就是你做空个1-2天、1个礼拜、1个月可以，你长期的就肯定是不行，好吧？所以这就是真正的目的。但是我一开始跟你们直接说真正的目的没有意义，这都是循序渐进的。我们也到了该教各位财报的时候了，所以后面的直播会每天都很精彩。我只要心情好，我会每天财报的一个指标、一个细节和我一个想要看的内容跟大家分享，都是免费的，所以不要错过就可以了。你们最喜欢免费的了，我懂你们。先试试水。今天的留言也很精彩，但是看留言之前，我们先试试水。粉色起胶，哎呀，被它缠住了。粉色起胶长串珠链 ，only one， 只有一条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你自己看，放在这个塑料袋里面，它都这么漂亮。静等花开，恭喜。感谢，今天感谢我忘了。主要是我有点吃不下了，播不动了。那个，那文章的留言就明天说吧，好吧？我今天就读一下感谢，感谢必须读一下。
6点半了，再不下去要昏过去了。昨天有4000多个鼓掌，怎么这么多？超过333这么多，为什么？第1名 Indigo 阿健、曾启红，第2名池宇，后面并列 K 周央、智宝、神亮王、大凯、飞机之父777。777今天是不是一个没拍到？哆啦 A 梦带你游世界，李李、罗菲斯、寄予晴晴、潘达、羞羞、亚庄、赛丽华，是不是？李李、罗菲、寄予晴晴、潘达、羞羞、亚庄、华，夜雨。777在不在？兄弟们，777估计以为我跟他开玩笑，我明天就要让他亏5个点，看好了，看我怎么操作啊！我要让他亏5个点，不来买一个佛宫啊、财神啊，让他就是没有买，他最多也花1000多嘛，1000多不买，我让他亏15万，看好了，看我的手法，嘿嘿，让他亏死，我不是开玩笑啊，你们自己当心一点啊。远离我那几个票啊！我就想要玩，他不是，他肯定是我弄到个-4，他要买进去反拉，当他一进去以后，我扎下去砸-8，嘿嘿，让他割肉，看好了，兄弟们，明天弄他。下班，他不在，不要告诉他，不要告诉他啊！你们自己当心点，等一下不要告诉他，不要告诉他啊！你们自己当心点。